挑战每天学会一个家电维修技巧。今天我们来学空调维修。如果空调不能制冷或者不能制热，压缩机不启动，我们直接把这个启动电容换掉就可以了。如果空调外机转得慢，我们直接找到这个风扇电容，把它换掉就可以了。如果空调这个风扇是不转的，我们直接找到这个风扇电机，把它换掉就可以了。如果空调能制冷不能制热，把这个自动阀换掉就可以了。如果空调的噪音比较大，我们直接找到压缩机底部的这个垫片，把它换掉就可以了。如果空调的制冷或者制热效果不好，我们把后面的这个蒸发器给它清洗干净就可以了。